各位朋友，各位弟兄姐妹，你们好。我们这个系列《晨钟暮鼓》都是学习诗篇，希望从每一篇诗里面得到一些灵性的帮助和教育。诗篇是非常的好，我也很喜欢。我只是愿意把一点点学习的心得跟大家一起交流和分享。今天我们要学第二十八篇，二十八篇。那么，我定个题目就叫“求助和感恩”。我们先有圣经的，打开二十八篇，我们读一读第六节：耶和华是应当称颂的，因为他听了我的恳求的声音。这首短诗呢，这个可能是大卫逃避他儿子亚沙龙的叛乱的时候所写的，也可能是大卫数典以色列的民数得罪的上帝，那个时候有感而发的。全诗呢，主要是他的祷告和感恩啊。这里说：“耶和华，我求告你，我的磐石啊，不要向我缄默。倘若你向我闭口，我就如将死的人一样。我呼求你，向你至圣所举手的时候。”求你垂听我恳求的声音。你我都有过这种经验吧？你对一个人说话，他虽然并非是聋子，但他不听你讲的。有的时候我们想，算了算了，我讲他也不听，少费些口舌吧。但当你有一个急需向某一个人求助的时候，他如果虽然有能力，但就是不惜对你一看，更不要说帮你了，那个时候你会有什么感受呢？尤其这个人或者还是你的亲属，你就真的感觉到感叹无穷了。其实人的一切原来都是有限的啊，不要说是能力有限，我们的爱心更加是有限，锦上添花的多，雪中送炭的少。世态炎凉，更加可以说是司空见惯，但没有比呼天不应、上帝闭口不言更加严重的事情。大卫不像一般的功利主义者、实用主义者，或者庸俗的想上帝是有求必应的，甚至是一个圣诞老公公，一旦自己所求的没有得着呢？或者没有按照自己的意愿来满足，就怨天尤人，或者是另谋出路、另起炉灶，或者另外找上帝。我们认为这上帝怎么样？是真神不会这样的。但是如果是像这样的心态呢，他们就认为上帝不是真活神，是死的那样。而大卫可怕的、所怕的呢？却不是上帝不发声，没有什么比这个更加怎么样恐慌、更加痛苦。就上帝不发声的时候，大卫反而感觉到自己就像死了一样。也正像彼得在耶稣前深深感觉到自己的污秽，深深的厌恶自己，不是求主来救他，而是求主离开他。其实上帝一直是回答我们祷告的，只不过是怎么样？一个是好，第二个是不，第三个是等，这个分别而已啊！我记得我在第一章印名片的时候，我就印了这句：上帝一直回答我们祷告啊 ，Yes, No, and Wait, 等啊，这个分别。人如果只想听好是，那么祷告也是形式上让上帝点一下头。批准一下而已。大卫不怕上帝说不，当他一度想自己住王宫，而上帝约柜还一再的流动，想为上帝建造一座圣殿的时候，先知拿单起先也同意啊，好好。但谁知道上帝竟然说，因为大卫是个战士啊，杀得流血，所以不要他来为自己造圣殿。大卫得知以后呢，
非但没有被绊跌，也没有灰心，更加怎么样乐意的顺从上帝的旨意，而且积极的为这个建造圣殿而做好各种准备。浪子悖逆之子，不喜欢父母多讲话，尤其不愿意听那些逆耳的忠言，耳朵发痒。但一个爱父母的孩子呢，最喜欢跟双亲交谈，最怕父母是不理不睬。对上帝的真儿女也是这样啊。在给老底家教会的书信当中，主说，凡我所疼爱的，我就责备管教，但是如果坚持不冷不热，不愿意悔改的，耶稣说，我一定把你们从我口中吐出去。大卫讲，不要把我和恶人并作孽的一同除掉，他们与邻舍说和平话，心里却是奸恶。愿你按他们所做的并他们所行的恶事待他们，愿你照着他们手所做的待他们，将他们所应得的报应加给他们。他们既然不留心耶和华所行的和他手所做的，他们就必上帝就必毁坏他们，不建立他们。这都是在这个诗篇里面讲的。人的手在工作，但是不是能被上帝所建立呢？恶人的手也在工作，但是最后有决定意义的是上帝的手，而不是恶人的手。正像一首诗所讲，他能创建也能毁灭，让我们的手紧紧地抓住上帝，像雅各一样，也让上帝把住我们的手来遵循他的旨意，这才是最智慧的。耶和华是应当称颂的，因为他听了我的声音。耶和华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盾牌，是我心里倚靠，他就得帮助，所以我心中欢乐，我必用诗歌颂赞他。大卫称颂上帝，是他百姓的力量，又是他受膏者的保障。大卫不单单祈求，他也感谢，不单单口说，也歌唱，并且用乐器来表达。这点呢，往往是为人所疏忽的，得罪了也就忘记了赐恩的主。饮水思源虽然是老古话，但是很有教义。相传怎么样，我们知道人都是喜欢怎么样得罪一处，但是呢，人很容易忘记上帝给人的一种恩典。这是我们今天值得要警惕的，值得要时常反省的。所以诗篇里面也讲，我的心啊，你要称颂耶和华，不可忘记他一切的恩惠。我们常常知恩感恩，还要报恩，对不对？那么弟兄姐妹，各位朋友，大卫还有一个长处，就是怎么样，他不单单是为自己祷告，也为百姓为别人祈求。这个诗篇里面就讲，求你拯救你的百姓，赐福给你的产业，牧养他们，扶持他们，直到永远。君王照理是像父母一样，这才是好的君王，不单单想到自己权势啊荣耀啊，而是要想到百姓，要想到劳苦的大众，想到所有他所管理的人。大卫就是这样的一种君王，有父母心肠的君王。所以我们真正的今天要祈求主，主啊，愿我们也能够效学大卫，常常祈求，常常等待，常常赞美，常常感谢。阿们。愿上帝能够使我们藉着诗篇能够常常得到启发，得到光照，得到教导，也使我们属灵生活能够有改变，灵命能够增长。